今天天气超好的，我们在国王湖，耶！可能我们现在要去买票，然后等一下要去上湖区。买到票了，准备去搭船，超美的这边。出发喽！准备上湖。哎，它还有红绿灯呢。对啊。200 meters down.国王湖 ，Buffalo 超美的。他们走了。Hello， 小丫丫。你跟他对话。你吃饭了吗？你吃饭了吗？你想吃什么？你想吃什么？我们今天中午想吃烤鱼。可爱哦！你要买吗？好可爱哟！贝贝看，贝贝看，太小了吧？贝贝看，没有这个背不了鞋啦。好可爱哦！还有什么？哦，还有羊的。来国王湖一定要吃烤鱼，然后配 potatoes。我觉得这个还不错。我觉得它吃起来像鲑鱼耶。而且鱼很新鲜，超级美的。好像还可以耶。我们在国王湖，超级美的。不过呢，它就是没办法到上湖区，因为好像到明年4月才能上去，就是那边就是拍照会比较漂亮。不过这里也很美啦，对，有点小可惜，而且上面有那个牛奶小屋可以喝牛奶，新鲜的鲜奶，但是非常的冷，鼻子超红的，手也快冻僵了，超红的。好。后面有一个亮点，左边有个亮点呢。对呀。我好怕这个绳子断掉。这个难吗？难。哎，它很可爱耶，还有那个，哎，一圈摸一摸。好。哦，sorry， 我们现在呢，掉一个了，在玩小熊软糖大餐。因为我们等车太无聊了，所以呢就买了一包小熊软糖，然后里面是综合的，我们就把它排成这样，各种口味。好，水都超级清澈的，奥地利真的超美。下雪了。我们在就是靠近国王湖附近的一个国家公园，超级美的。我们现在要我们现在要去寻找瀑布，这里有流水声。There goes my mind racing, and you are the reason that I'm still breathing. I'm hopeless now. Gotta climb every mountain, swim every ocean. 喝泉水， Just to be with you. 没有味道，我觉得甜甜的耶，可是蛮就是干爽。
对对对，没有臭味啊。没有，感觉超干净。预备 ，Go！ 好可惜哟，那个瀑布只有开放5月到10月，所以我们现在来没办法进去，就是太危险，那个草会滑，小可惜。不过这边雪景也蛮美的。然后不要说我们是大便哦。我们现在在等公车，要去魔法森林。这个很好吃，这个牌子。Watching you kiss her, oh, I'm right over here. Why can't you see me? No. Now I'm giving it my all. I'm not the type taking home. Oh, I keep dancing. 超级美的湖。大家准备好了吗？超级美的鸭子，它是鸭子会飞吗？哇，超美的！You are the reason.